要过年了，家里面的活路多，下雪城。今年的雪城啊，结得多，味道还是可以。老的老婆儿子的回来，准备这点拿老起来吃。老婆想在中国来呀，因为这个小娃娃的护照没办好，只有年终的时候带回来了，让他在中国适应段时间，也学会中国话。以前这个学程少啊，细娃娃还稀奇这个，现在都进灯了，躺到就落了。生态环境好了，鸟儿吃的也多，没得好稀奇啊！现在准备把这个品种引进到老去城市，老那边还比较多，喜欢吃这个东西。爸妈岁数也大了，也没得好多时间了。我们年轻人回来看他们做的好，家呀，味道还是好。有需要的可以在我们这里来订购，随便品尝。